昆林县政府在控制市公用频道影片真正开始了。今年以爱翕昆林作为主题，并且采用新设定，结果来翕影片的方式，希望讲创作者将昆林这片土地所发生的故事来翕落来。只要制作长度5分钟到10分钟的影片，就有机会来得到上届冠15万元。竞价日期为现在开始到7月15号，欢迎全国的民众踊跃来报名参加。昆林县政府透过公用频道影片竞价活动，吸引并找出优秀影音人才。不仅该活动在今年已经进入第八档，今年昆林县政府也以爱拍云林来作为主题，总奖金达到35万，欢迎所有创作者来写下昆林这片土地所发生的感动故事。那从今天开始到7月15号，我们就开始征求更多的这些拍摄的企划书。那这一次我们的这个主题叫做爱拍云林哈。那除了将我们云林县的这些观光美景美食融入更多的爱跟感情在当中啊。其实的最大的奖金冠军就有15万元了，接下来亚军跟季军是8万跟6万以及3万元的两位佳作，所以其实是奖金非常非常的丰沛。昆林县长赵立新表示，公用频道影音真镜会先采用新审核后摄影的方式，透过由专业老师指导建议，让民众会当来翕出上感动的作品。报名日期由现在开放至7月15号，欢迎到国内外民众来当踊跃报名参加。我们这个企划书是先审后拍，也就是透过我们专业的评审老师呢看了你的企划书以后，来指导你拍出了最感动人的这样的一个影视作品哦。所以呢，我想我们这次的公用影视的这个增建希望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昆林县新闻处表示，该活动在去年总共有71件作品参赛，创下历年来上多的报名数。因为来鼓励更多人参赛，在今年也特别增加一名佳作，期待会当透过新审核后摄影方式以及工作坊制度，协助入围者来完成5到10分钟的作品。这么棒的活动呢，要怎么参加呢？请大家呢在网络上搜寻“爱拍云林”，就可以导引到这个报名的网站，或者是到我们相关的 FB 的粉丝页，就可以进行报名。所以，请大家呢，今年呢，千万不要错过。昆林县113年公用频道竞选活动已经正式开放报名，报名日期将在7月15号来结束。欢迎所有国内外民众，都可以踊跃报名参赛。记者江怡畅报道。